说我们驻南非代表处向该警局主管抗议，违法拘留我国人，肯亚的警局主管不予理会，我们又抗议，我们又去申请了禁制令，但是他们的警方跟检方呢不顾这个禁制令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向陆方表达我方严正抗议立场之外，然后要求陆方能够尊重两岸共同打击犯罪的模式。 不要将人啊遣，这个强制遣送到中国大陆，这是外交部的抗议。哎，外交部只抗议啊，还去提告南非代表处啊，找了律师去告肯亚的内政部长，去告了检察总长，告了警政署署长。好，我们的这个陆委会给我们的报告，他说要求国台办积极协调有关部门呢，尽速释放我方民众，不得强压至大陆。 然后呢，不断的这个进行抗议。他说啊，向4月8号晚间向陆方表达强烈抗议，认为陆方此举违反肯亚法院的裁定，严重侵害我方民众权益。这个话讲得非常之重。然后继续再讲，双方在第三地合作打击犯罪，都会在事前、事中、事后先知会对方，并且协同行动。对于人员的处理，也是各自带回。然后呢，表达抗议。 他说：“严重伤害两岸8年所建立的互信，我方再次表达抗议。所以，如果根据你的标准，我们外交部跟陆委会的作为算不算民粹？不一样，不一样，那叫官粹，因为是我们政府机关表达抗议，表达愤怒。我们人民不可以表达愤怒，我们人民跟政府一样表达抗议。” 表达抗议，表达愤怒，在你法务部的看法叫做民粹，我再问第三个问题。不一样，请问委员，我再问第三个问题。我第二个问题还没有回答。我再问第三个问题，问完你一起说明。那就我请问第三个问题。报告委员，这时间是我们共用的，不是光是委员讲完的时间就可以结束。好，但是我跟主席讲哦，我要问出个水落石出，我才会下来。请委员也要尊重立法委员行为吧。请说，请说，请问法院要第二个问题，请说。好。 外交部他在第一时间，当然是以保护国人的权益优先。他第一时间那么仓促急迫的当中，他当然没有办法去取得完整的资讯，所以他立刻做一个比较强烈的表态，这是正常合理的。来，因为那个时候人请问外交部，外交部来请司长，你同意这个我们部长的说法，我们只是因为仓促，没有办法了解状况，所以先抗议。 等到了解了状况之后，我们就不再抗议了，是这样吗？现在在协商。来，请说明。我们请司长说明。我们请你讲到外交部，请外交部说明，外交部会不会继续抗议？那你如果只是抗议，你为什么去提告啊？外交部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如何捍卫国家主权的存在。是。所以那你们为什么会去提告啊？如果如罗部长所讲的，只是不了解状况，你们在不了解状况之下就去提告了。 你们去告肯亚的内政部长哦？你们去告肯亚的检察总长哦？对，你们去告肯亚的警察署长哦？因为法院判决无罪呢，21天释放，但是被警方拘禁呢，超过24个24小时。你们抗议的态度有没有改变？没有，请回。好，那你继续讲。他是对这件程序这个部分请继续讲。好，我没有冲突啊，外交部是针对这个程序的部分有意见。 他抗议，那我们现在讲的是说，究竟这些案件该在大陆处理，还是台湾处理？你们有没有抗议过？法务部有没有抗议过第三个问题？你说抗议哪一件事？不管哪一件事，程序上我们有抗议啊。你们的报告，你们报告哪一点有讲过？我们4月8号的通知。你们的报告在哪一个字眼上也提到抗议这两个字？我们不是用抗议两个。那你们用什么？要求他们。我跟你请问，你们是两岸共打协议的联系主体，台湾我们中华民国联系主体。 法务部的报告讲得很清楚，事前事中事后，对方都应该通报。我跟你请问，当时又对方什么时候通报我们？对方什么时候通报我们？11号还要他们通报啊？我们所讲的强调的事前通报，你们事前什么时候接到通报？我们把。 那个菲律宾人1月带回来，在菲律宾的台湾人，不是我请问你嘛？我们也没有通报。你们什么时候接到通报嘛？11号。来，我们请问法这个陆委会已经讲的11号。我请问陆委会，他们是不是应该要事前通报？是，如果照菲律宾当初处理的那个。
模式是要事中事前事后都要有相关的，这是你们陆委会的报告啊。那我请问法务部该不该，你们陆委会抗议了，联系的主体是法务部，我想请问法务部，你们什么事情什么时候针对事前没有接获通报，你们对外表示抗议？我们4月8号就在函里面就表明说他没有事先通报，这个不应该，不应该，所以我开出他，所以不应该，所以请你赶快来通报，这个不是抗议，这个叫请求，事后通报，这个叫做请求，所以你事前没有来通报，我跟你塞奶说，哎呀，你们这样不应该呀、啊，请你来跟我再讲一下，你们事后也要跟我讲一声，事后来追捕通报，那个时候我对不起啊，报告委员，对不起，不是委员这样讲很不合理，一方面要我们跟对岸协商，一方面要我们跟人家，所以我们要协商就不能抗议，不是，来陆委会再在陆委会来回来，陆委会再回来，我们过去陆委会抗议过陆方多少次，不是这个个案。每一年不晓得要抗议几次，你们有没有继续协商？如果照法务部这样的态度，抗议就不能协商，我们要协商所以不能抗议，那对不起，我们其实也表达那对不起的意思、啊、我们就不要陆委会了，我们也不要两岸协商了，我们也不要政府了，我们的法务部只会告诉我们说因为判得太轻，我还没有问司法院的态度了。民国103年我们就已经修过刑法相关的条文了，对不对？总统也公告了，对不对？是啊，通通加重，还增加了条文，假冒政府官员的要判7年以下1年以上，把所有罚金通通加重，而且一罪一罚，一罪一罚，骗10个人跟骗1个人差多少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判的还不够重吗？我们法条定的还不够重吗？如果是执行的问题的话，跟司法院沟通，而不是用这种态度、欸、对不起啊，这些人都是我们的国民，是我们如果说还没有判罪就认定有罪，或者我们的国民判罪认犯罪之后就可以任由人处理，我们就不要政府，我们就不要法院了，我们所有的犯罪通通送到中国的法院去判刑，通通都送到中国的监狱去关、这个、你的结论就是这样，我们也不要检察官了，我们也不要法院了，我觉得你真的可耻。我觉得这样讲法才是民粹。你再讲一次，上来，再讲一次。您这样讲就是刚刚您讲的民粹，要我举例，我就这样说。我们从那时候才来来来来来来，全部上来。那个，我们什么时候讲说？来，陆委会。我们什么？我再问一次，我从头再问一次。陆委会这个报告。这些强烈的抗议有没有改变？我们态度有没有改变？我们持续在抗议中。外交部去提告所做的抗议，这个态度有没有改变？有没有改？没有改变。法务部再讲一次，你们现在抗议不抗议？我们一直说他，你们抗议什么？是不对的。是不对的，所以我们要催他赶快来，是要催他赶快来通报。对，但是他把我们的国民抓到北京，戴着头套，然后在那边去审问，这个没有问题，因为这是他们的属国主义。我今天骂你是根据这个，是根据你法务部在个案没有发生之前先开会。决定了态度之后，然后事后因为中国的做法符合你法务部的原则、那个，所以我告诉你说，如果你不保护我们的国民的话，就不需要法务部。如果你认为这是民粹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你今天这个政府的态度完全丧权辱国，完全失去了应该维护国民基本权利的立场。我跟主席抱歉，我跟这个委员会抱歉。时间好，如果我知道是。所以我再一次致歉，是，但是这位部长如果今天是这样态度，我认为他离开这个委员会之前他就应该辞职了。好 ，OK。张宏陆委员接着发言，请大家把握那个8分钟的时间，好。好，我想先请一下那个。警政署副署长，请陈副署长。副署长，喂，就
就这一个案子啊，肯雅这边啊，我们警政署，我们里面我们有没有讯息知道？